你是否经常在晚上睡觉的时候被枕边人的打呼声给吵醒呢？晚上睡觉的时候，好像不知道进到哪一间 workshop， 就有这个摩托声啊、跑车的声音啊等等各种各样的打呼的声音。这些声音啊，影响了你的睡眠，中断了你的睡眠。是不是只有肥胖的人晚上睡觉的时候才会打呼呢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健康频谱顾问 Stella。今天这个视频呢，是跟大家分享打呼2个字。那首先呢，就是我们来谈谈为什么晚上睡觉的时候会打呼，而是不是只有肥胖的人晚上睡觉才会打呼呢？其实这个是不一定的，不管是肥胖还是瘦瘦的人，晚上睡觉都有可能会打呼哦。这是因为我们来一起看一下这一个原理图 ，OK？影响我们打呼最主要的构造就是图上的这几个部位，分别是石头，就是红红很大条的那一个；再来有会厌，它在你吃东西的时候会把你的气管给挡住，避免你呛到；再来有软腭，软腭可能比较多人不知道那是什么，它其实就是当嘴巴打开的时候，里面垂掉的那一颗，在你吃东西的时候，它可以避免东西跑到你的鼻子里面。那最下面的那个通道呢，就是呼吸道。角色说明好了，我们可以讲故事了。在正常呼吸的时候，你的呼吸道是非常的广阔的，空气可以自由进出。但是会打呼的人，他们的软腭、舌头还有会厌都会过度的放松，使他们在平躺的时候会自然的下垂，而这样的下垂会刚好堵塞住呼吸道，让你在呼吸的时候，因为空气撞击到软腭，进而发出的打呼声。那要是下垂的太过夸张的话，整个呼吸道就会被挡住，就会让你的呼吸被终止，进而发出这样的声音。那相信已经看了原理图后，现在你对为什么晚上睡觉会打呼已经了解了，对吧？好，接下来呢就跟你分享有哪3个方法是我们可以做的，来帮助我们降低晚上睡觉的打呼声。首先，第一个方法呢就是睡姿。如果今天你睡觉是习惯性面朝天的这个睡觉姿势的话呢，你就要尽量的去改，要改去侧睡。那我们会选择右侧。因为右侧呢，可以让我们这一边左边的这个心脏这一方面呢，会有更好的血液循环，所以我们选择右侧来帮助降低我们打呼声音。这是第一个方法，睡姿。第二个方法呢，就是闭上嘴巴，把我们的嘴巴闭起来。那现在我们来一起做一个试验。举个例子吧，就是我们压住我们的这个鼻子，然后我们张开嘴巴，然后呼吸。你会听到这个打呼的声音，对吧？所以今天如果你要降低你的这一个打呼声音呢，你就要闭上你的嘴巴，就是不要出声就对了。这是第2个方法。第3个方法呢，就是透过穴位自己按摩。这里有3个穴位，是我们每天晚上在睡觉以前的10分钟，可以给自己做上一个按摩。第一个穴位就是曲池穴，曲池穴就是在这个手肘的这个位置，就是这样子，然后这条线这个位置你按进去，当你按进去的时候，你会感觉到有一点酸酸的，这个就是你按对了。那在医学方面呢，这个方法我们称它为动气疗法。怎么说呢？它是跟我们的鼻子还有我们的这个肺是有关联的，所以当我们在一边按一边呼吸的时候，它可以帮助我们这个气道更加的畅通，所以可以减低这个晚上睡觉的打呼声。这是第一个穴位，曲池穴。第2个穴位就是中脘穴。讲到管字，就是一个月一个丸，这个管呢，就是跟胃有关系。那中脘穴在哪里呢？就是在我们的这个肚脐，我们的肚脐4根手指往上，然后这个位置，在这里呢就打圆圈的给它按摩。那当我们做上这个动作，是可以帮助我们祛痰，然后降低我们的打呼声音。另外就是帮助我们，让我们的消化系统会更加的顺畅。这是第2个穴位，中脘穴。第3个穴位呢，就是迎香穴。迎香穴就是在鼻子的这2边。那怎么做才可以确定我们按对位置呢？就是当我们压上去的时候，你会感觉到你的这个呼吸是被阻挡的，这就是说你按对了。所以我们在这里给这个穴位做上按摩，来帮助我们这个鼻子呢的血液循环更加的畅通，然后可以帮助我们舒缓这个鼻黏膜发炎的一个不适，然后降低我们晚上睡觉的打呼声。就是这3个穴位，第一个曲池穴在这一个位置，第2个就是中脘穴，就是我们的肚脐往上4根手指，然后这一个位置，然后第3个就是迎香穴，就是在鼻子的2边这个部分。
每天晚上睡觉以前，每天晚上在睡觉以前的10分钟，给这3个穴位做上按摩，可以帮助我们减低这个晚上睡觉的打呼声。好了，今天这个视频就是跟你分享这3个方法。第一个就是睡姿，我们要右侧；第二个就是闭上我们的嘴巴，把嘴巴闭起来，就不要出声哦。第3个就是可以透过这个穴位，然后给自己按摩。透过这3个方法呢，可以帮助我们晚上睡觉的时候降低我们的打呼声音，让我们的枕边人甚至我们自己可以睡上一个好觉。有一个好的睡眠，就可以带给我们一个健康的身体。好了，今天这个视频就跟你谈到这里，我是 Stella， 简单如一记，你可以叫拉拉，我们就在下一个视频见哦，拜拜。